恨我唯义的上帝啊！我呼吁的时阵，求你应允我。我伫困苦中，你捌互我开阔。即马求你怜悯我，听我的祈祷。恁这个上流人啊，恁将我的尊荣变为见笑，要甲几时呢？恁喜爱希望，消找虚假，要甲几时呢？恁爱知影，耶和华已经分别虔诚人归伊家己。我求告耶和华，伊必听我。恁应当畏惧，不可犯罪。伫床顶的时阵，爱心内思想，并爱肃静。当献上公义的祭，各当倚靠耶和华。有真侪人讲，谁会当指示咱啥物好处？耶和华求你涌起面来光照阮。你互我心内快乐，胜过迄丰收五谷新酒的人。我必安然倒咧困，因为独有你，耶和华，互我安然期待。